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在这个快节奏的现代社会，咱们每个人都像是上了发条的机器，日夜不停的运转，身体也在不知不觉中发出了各种抗议。就拿久咳不愈来说，好多朋友一咳起来就没完没了，晚上咳得睡不着觉，白天咳得没精神工作。这咳嗽的原因有很多，空气污染、呼吸道感染、过敏，每一个都像是甩不掉的小麻烦。吃了一堆止咳药，可效果却总是不尽如人意，嗓子还是又痒又难受，感觉喉咙里总有东西堵着，咳又咳不出来，别提多折磨人了。还有便秘、腹胀，这也是困扰着无数人的大问题。每天坐在马桶上使劲儿，却怎么也排不出来，那种痛苦只有经历过的人才懂。肚子胀得像个气球，硬邦邦的，吃一点东西就感觉饱了，还老是放屁，别提多尴尬了。长期便秘不仅让身体里的毒素排不出去，还会导致脸上长痘痘，肤色暗沉，整个人看起来都没什么气色。这多半是因为咱们现代人饮食不规律，吃太多油腻、辛辣的食物，又缺乏运动，肠道蠕动变慢，自然就容易便秘了。再说说熬夜后皮肤暗沉，现在有多少人能做到早睡早起呢？加班、追剧、玩游戏，一不小心就熬到了凌晨，第二天早上起来，对着镜子一看，脸色蜡黄，毫无光泽，就像老了好几岁。这是因为熬夜会打乱我们身体的生物钟，影响皮肤的新陈代谢，让皮肤细胞无法正常修复和更新。而且熬夜还会导致内分泌失调，使皮肤油脂分泌过多，堵塞毛孔，进而引发痘痘、粉刺等各种皮肤问题。面对这些健康困扰，难道我们就束手无策了吗？其实老祖宗早就给我们留下了宝贵的财富。今天我就来给大家介绍一款有着1000年历史的宫廷茶饮杏仁茶，看看它是如何用科学的力量解决这些现代难题的。杏仁茶，这看似普通的一碗饮品，实则承载着1000年的历史，是中国饮食文化长河中一颗璀璨的明珠。它最初的雏形是宫廷中御膳房精心为皇室成员打造的滋补饮品。在古代，宫廷饮食讲究精致与养生，杏仁茶便应运而生。那时候制作杏仁茶的工艺极为复杂，选用的是上等的杏仁，经过多道工序精心研磨，再加入各种珍贵的药材，只为了达到最佳的滋补养生效果。这一杯杏仁茶不仅是饮品，更是身份与地位的象征，只有皇室贵族才有资格享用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朝代更迭，宫廷的饮食文化逐渐向民间渗透，杏仁茶也从宫廷的高墙之内流入了寻常百姓家。在宋代，杏仁茶已经成为一种广受欢迎的饮品，文人雅士们常在品茗之余来上一碗杏仁茶，仿佛这样就能更显风雅。想象一下，在一个悠闲的午后，阳光透过窗棂洒在屋内，一位文人坐在书桌前，面前放着一碗香气四溢的杏仁茶，他轻轻抿上一口，感受着那细腻的口感和独特的香味，灵感或许就会如泉涌般袭来。到了明清时期，杏仁茶的制作工艺更加成熟，不仅在宫廷中依然盛行，在民间的宴席上也成为了常见的饮品。它不再是高不可攀的宫廷御品，而是成为了百姓们日常生活中可以享用的美味。无论是街头巷尾的小吃摊，还是寻常家庭的餐桌上，都能看到杏仁茶的身影。在那个时候，杏仁茶的制作方法也在不同地区呈现出多样化的趋势。以北京为例，传统的杏仁茶制作方法是将杏仁和糯米浸泡后，用石磨磨成浆，再加入冰糖煮制而成。这种做法保留了杏仁的原汁原味，口感细腻，深受当地人的喜爱。而在南方地区，杏仁茶的制作则更加讲究，往往会加入多种配料，如芝麻、核桃、红枣等，以增加口感的层次和营养成分。不同地区的杏仁茶就像当地的方言一样，各具特色，却又都散发着浓浓的中国味道。下面我们说一说杏仁茶的超级功效。一、肺部救星。在古代，杏仁就已被视为润肺止咳的良药。中医典籍《本草纲目》中就有关于杏仁药用价值的记载，认为它能润肺气、消食积、散滞气。而现代科学研究更是为杏仁茶的这一功效提供了坚实的理论依据。杏仁茶中含有一种名为苦杏仁苷的物质，它就像是肺部的小卫士。当苦杏仁苷进入人体后，会在肠道微生物酶
或苦杏仁本身所含的苦杏仁酶的作用下发生水解反应，产生微量的氢氰酸与苯甲醛。这氢氰酸别看剂量小，作用可不小，它能够对我们的呼吸中枢起到抑制作用，就像给过度兴奋的呼吸中枢踩下了刹车，从而达到镇咳平喘的神奇效果。为了更直观地感受杏仁茶对肺部的养护作用，我们来看一项具体的研究。曾经有研究人员针对长期吸烟的人群展开了一项实验，这些吸烟者长期受到香烟中有害物质的侵害，肺部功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损伤，经常咳嗽、咳痰。研究人员让他们每天饮用一定量的杏仁茶，持续观察了1周，结果令人惊喜，仅仅1周的时间，这些吸烟者的痰量明显减少，咳嗽的频率和程度也都有了显著的改善。这充分证明了杏仁茶对于肺部的养护作用，它就像是肺部的清洁剂，能够帮助清除肺部的垃圾，让我们的呼吸更加顺畅。2. 肠道清道夫。现代人由于饮食结构不合理，膳食纤维摄入不足，加上运动量少，肠道蠕动减缓，便秘问题越来越普遍。而杏仁茶就像是肠道的清道夫，能够有效地解决这一难题。杏仁茶中含有丰富的油脂和膳食纤维，这2种成分就像是一对黄金搭档，共同发挥着通便的作用。油脂能够润滑肠道，让粪便在肠道内的移动更加顺畅，就像给机器的零件上了润滑油一样。而膳食纤维则能够吸收水分，增加粪便的体积，刺激肠道蠕动，促进排便。而且与普通泻药相比，杏仁茶的优势非常明显。普通泻药虽然能够快速解决便秘问题，但长期使用容易产生依赖性，还可能对肠道黏膜造成损伤。而杏仁茶是一种天然的通便食材，它通过温和的方式调节肠道功能，不会产生依赖性，对肠道也没有副作用，让我们在享受美味的同时，轻松解决便秘的困扰。不过，这里要特别提醒一下腹泻的朋友，杏仁茶虽然对便秘有很好的效果，但对于腹泻患者来说却是不宜饮用的，因为杏仁茶中的油脂和膳食纤维会进一步促进肠道蠕动，加重腹泻的症状，让身体更加虚弱。所以在饮用杏仁茶之前，一定要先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，避免因为不恰当的饮用而给身体带来不适。3. 心血管防护罩。心血管疾病已经成为威胁现代人健康的头号杀手，高血脂、动脉硬化等问题越来越年轻化，而杏仁茶中的不饱和脂肪酸就像是心血管的防护罩，能够有效地预防这些疾病的发生。不饱和脂肪酸是一种对人体非常有益的营养成分，它就像是血管中的清道夫，能够减少血液中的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坏胆固醇。这些坏胆固醇就像血管中的垃圾，如果在血管壁上沉积过多，就会导致血管狭窄、硬化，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而不饱和脂肪酸能够把这些坏胆固醇清理掉，同时增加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，也就是好胆固醇的含量。好胆固醇就像是血管的清洁工，能够把血管壁上的多余胆固醇运回肝脏进行代谢和排泄，从而保持血管的畅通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发生风险。有这样一组数据，更能直观地体现杏仁茶对心血管健康的益处。研究人员对一批血脂异常的人群进行了实验，让他们每天饮用1杯杏仁茶，持续观察了3周。结果发现，这些人的血脂水平有了明显的改善，胆固醇和甘油三酯的含量都有所降低，血液变得更加清澈，血管也更加健康。这表明，坚持饮用杏仁茶能够有效地呵护我们的心血管健康，让我们远离心血管疾病的困扰。4. 天然抗老神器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我们的皮肤会逐渐失去弹性，出现松弛、皱纹、老年斑等问题，这都是自由基在作怪。自由基就像是皮肤的敌人，它会攻击皮肤细胞，破坏皮肤的胶原蛋白和弹性纤维，导致皮肤老化。而杏仁茶中的高含量维生素 E 就是自由基的克星，它就像是皮肤的保护神，能够清除自由基，延缓皮肤的衰老过程。维生素 E 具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，它能够中和体内的自由基，减少自由基对皮肤细胞的损伤，让皮肤保持弹性和光泽。同时，维生素 E 还能够促进皮肤细胞的新陈代谢，加速老化细胞的更新，使皮肤更加光滑细腻。为了验证杏仁茶的美容功效，有人做过这样一个有趣的实验，将杏仁茶敷脸
和使用市售面膜进行保湿效果对比。实验者将杏仁磨成粉，加入适量的水，调成糊状，敷在脸上15分钟后洗净，然后使用专业的皮肤测试仪检测皮肤的水分含量，同时选择一款市面上常见的保湿面膜，按照相同的方法进行测试。结果发现，使用杏仁茶敷脸后的皮肤水分含量明显增加，而且保湿效果持久。这说明杏仁茶不仅能够为皮肤补充水分，还能够锁住水分，让皮肤时刻保持水润状态，是一款天然的美容佳品。5. 隐形健康加成。除了以上这些显著的功效，杏仁茶还有一些容易被忽视的隐形健康加成。首先，杏仁茶中含有丰富的镁元素，镁就像是神经系统的调节剂，能够帮助放松神经和肌肉，从而促进更好的睡眠。对于那些经常遭受失眠或其他与睡眠有关问题的人来说，杏仁茶可能是一种天然的选择。在忙碌了一天之后，晚上喝一杯温热的杏仁茶，让镁元素发挥作用，放松身心，缓解一天的疲劳，能够帮助我们更快地进入梦乡，提高睡眠质量。其次，杏仁茶中的维生素 A 对我们的眼睛也有很好的保护作用。维生素 A 是视网膜的重要组成部分，也是视觉神经所需的重要营养物质。在这个电子产品普及的时代，我们每天长时间盯着电脑、手机屏幕，眼睛很容易疲劳、干涩，甚至出现视力下降的问题。而适量饮用杏仁茶能够补充维生素 A， 为眼睛提供所需的营养，预防干眼症等眼部疾病，让我们的眼睛更加明亮有神。虽然杏仁茶有诸多益处，但并不是每个人都适合饮用。有些人群是绝对不能碰杏仁茶的。首先就是杏仁过敏者，这一点很好理解，过敏反应可大可小，轻则皮肤瘙痒、起红疹、打喷嚏、流鼻涕，重则可能出现呼吸困难、过敏性休克，危及生命。就像有些人对海鲜过敏，吃了海鲜就会全身难受，杏仁过敏者接触到杏仁茶也会引发严重的身体不适。所以为了自身的健康安全，杏仁过敏的朋友一定要远离杏仁茶。还有肾功能不全者，这部分人群也绝对不能饮用杏仁茶，因为杏仁中含有一定量的钾元素。对于肾功能正常的人来说，肾脏可以正常代谢这些钾，维持体内的电解质平衡。但肾功能不全的患者，肾脏的代谢功能受损，无法正常排出多余的钾。如果他们饮用了杏仁茶，就会导致体内钾离子堆积，引起高钾血症。高钾血症可不是小问题，它会影响心脏的正常功能，导致心律失常，严重的甚至会引发心脏骤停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肾功能不全者为了保护自己的肾脏和心脏，一定不要饮用杏仁茶。除了绝对禁忌人群，还有一些人群需要谨慎饮用杏仁茶，孕妇就是其中之一。孕妇的身体状况特殊，任何饮食都可能对胎儿产生影响。杏仁茶中含有苦杏仁苷，虽然正常情况下，苦杏仁苷在人体内会经过一系列的代谢过程，但对于孕妇来说，这个过程可能存在潜在风险。苦杏仁苷在体内分解后会产生氢氰酸，氢氰酸有一定的毒性。虽然杏仁茶中的苦杏仁苷含量相对较低，但为了胎儿的健康，孕妇还是要谨慎饮用。如果孕妇实在想喝，可以先咨询医生的意见，在医生的指导下适量饮用，并且要选择甜杏仁制作的杏仁茶，避免使用苦杏仁，因为苦杏仁中的苦杏仁苷含量更高，风险也更大。另外，正在服用抗凝血药的人也需要谨慎饮用杏仁茶。杏仁茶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， 维生素 E 具有一定的抗凝血作用。当服用抗凝血药的人饮用杏仁茶时，维生素 E 可能会与抗凝血药发生相互作用，增强抗凝血的效果，从而增加出血的风险。比如说，一个正在服用华法林等抗凝血药的患者，正常情况下，药物能够有效地抑制血液凝固，防止血栓形成。但如果他同时饮用了杏仁茶，维生素 E 就可能会干扰华法林的药效，使血液过于稀释，导致身体出现异常出血的情况，如鼻出血、牙龈出血、皮肤瘀斑等，严重的还可能引起内出血，危及生命。所以，正在服用抗凝血药的人在饮用杏仁茶之前，一定要先咨询医生的建议，根据医生的指导来决定是否饮用以及饮用的量。想要让杏仁茶的功效发挥到极致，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
在传统杏仁茶的基础上加入一些其他食材，组成加强版配方。如果你正被咳嗽困扰，不妨试试杏仁加百合加蜂蜜这个止咳配方。百合在中医里可是润肺止咳的常用食材，它味甘性寒，归心肺经，能够润肺止咳，清心安神。本草纲目11中就记载，百合清痰火，补虚损。百合含有丰富的秋水仙碱等生物碱，这些成分对于人体的免疫系统有调节作用，还能在一定程度上减轻炎症反应，从而缓解咳嗽症状。当它与杏仁搭配在一起时，润肺止咳的功效可谓是强强联合。再加上蜂蜜，蜂蜜不仅口感香甜，还具有润燥、止痛、解毒的功效。它含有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和酶类等营养成分，能够滋润呼吸道，缓解咳嗽带来的不适。而且蜂蜜还能调和杏仁和百合的味道，让这杯止咳杏仁茶更加美味可口。制作方法也很简单，先将适量的杏仁和百合用清水洗净，然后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煮15至20分钟，直到杏仁和百合变得软烂。最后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的蜂蜜，搅拌均匀即可。每天早晚饮用一杯，坚持一段时间，你会发现咳嗽症状明显减轻。对于爱美的女性来说，杏仁加薏仁加牛奶这个美容配方绝对不能错过。薏仁可是美容界的明星食材，它富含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E 以及钙、磷、铁等多种营养成分。其中维生素 B1 能够促进皮肤的新陈代谢，使皮肤更加光滑细腻。维生素 E 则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能够抵抗自由基对皮肤的伤害，减少皱纹的产生，延缓皮肤衰老。薏仁中还含有丰富的薏仁酯，这种成分具有美白淡斑的功效，能够抑制黑色素的生成，让肌肤更加白皙透亮。牛奶富含优质蛋白质、钙和维生素 A 等营养物质。蛋白质是皮肤细胞的重要组成部分，能够为皮肤提供营养，增强皮肤的弹性。钙能够维持皮肤的正常生理功能，使皮肤更加紧致。维生素 A 则有助于保持皮肤的润泽，预防皮肤干燥、粗糙。当杏仁、薏仁与牛奶搭配在一起时，就形成了一个强大的美容组合。杏仁中的维生素 E 和不饱和脂肪酸能够滋养肌肤，薏仁的美白淡斑和牛奶的保湿滋养功效相互协同，能够有效的去黄提亮，让肌肤焕发出自然的光彩。制作时，先将薏仁提前浸泡3至4小时，使其充分吸收水分，变得柔软。然后将浸泡好的薏仁、适量的杏仁和牛奶一起放入搅拌机中，搅拌成细腻的糊状。如果觉得口感不够甜，可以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的蜂蜜或冰糖。将搅拌好的美容杏仁茶倒入锅中，小火加热，不断搅拌，直到煮沸即可。每天早上饮用一杯，让你从内而外散发美丽。除了选择合适的配方，饮用杏仁茶的时间也很有讲究，不同的时间饮用能够发挥出不同的功效。晨起空腹时是饮用杏仁茶促进排便的最佳时机。经过一夜的睡眠，我们的身体处于缺水状态，肠道内的粪便也变得干结，此时喝一杯温热的杏仁茶，其中的油脂和膳食纤维能够迅速发挥作用。油脂可以润滑肠道，就像给肠道的管道涂上了一层润滑油，让粪便能够更加顺畅地通过。膳食纤维则能够吸收水分，增加粪便的体积，刺激肠道蠕动，促进排便。而且空腹时人体对营养的吸收能力较强，杏仁茶中的营养成分能够更好地被吸收利用。建议在起床后先喝一杯温水，清理一下肠道，然后再饮用一杯杏仁茶，效果会更佳。下午3点左右，很多人会感到疲惫不堪，工作效率下降，这时候来一杯杏仁茶能够有效的抗疲劳。下午是人体能量消耗较大的时候，大脑和身体都需要补充能量。杏仁茶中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不饱和脂肪酸和维生素 B 族等营养成分。蛋白质是构成人体细胞的基本物质，能够为身体提供能量。不饱和脂肪酸可以调节血脂，为大脑提供充足的养分，增强大脑的活力。维生素 B 族能够参与身体的新陈代谢，促进能量的产生，缓解疲劳感。喝上一杯杏仁茶，就像是给身体和大脑注入了一股新的活力，让你能够精神饱满地继续工作。
睡前2小时饮用杏仁茶，则有助于改善睡眠质量。前面我们提到过，杏仁茶中含有丰富的镁元素，镁能够调节神经系统，放松神经和肌肉，从而促进睡眠。在睡前2小时饮用一杯温热的杏仁茶，让镁元素在体内慢慢发挥作用，能够帮助我们缓解一天的紧张和疲劳，放松身心，更容易进入梦乡。同时要注意，不要在临睡前饮用杏仁茶，以免因为夜间起夜而影响睡眠质量。在饮用杏仁茶的过程中，大家可能会遇到一些问题，下面我就来为大家一一解答。很多朋友会问，杏仁茶的口感能不能调整呢？当然可以。如果你觉得杏仁茶的味道太淡，可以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的冰糖、蜂蜜或红糖。冰糖能够增加甜味，使杏仁茶的口感更加清甜。蜂蜜不仅能增添甜味，还具有润肺的功效，与杏仁茶的润肺作用相得益彰。红糖则带有浓郁的香气，能够为杏仁茶增添独特的风味，而且红糖还具有暖宫、补血的作用。女性朋友在经期前后饮用，既能享受美味，又能滋养身体。如果你喜欢更浓郁的坚果香味，还可以加入一些炒熟的芝麻、核桃碎，它们不仅能提升口感，还能增加营养。还有朋友关心杏仁茶的保存方法，煮好的杏仁茶如果一次喝不完，要放在冰箱中冷藏保存，并在24小时内饮用完毕，这样才能保持最佳口感和营养。因为杏仁茶中含有丰富的营养成分，在常温下容易滋生细菌，导致变质。冷藏可以减缓细菌的繁殖速度，延长杏仁茶的保质期。但要注意，从冰箱取出的杏仁茶不要直接饮用，最好加热后再喝，以免刺激肠胃。加热时也不要用大火，以免杏仁茶表面结皮或产生焦糊味。建议用小火慢慢加热，并不停搅拌，让杏仁茶受热均匀。另外，有朋友疑惑杏仁茶能不能空腹喝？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晨起空腹喝杏仁茶是可以的，而且还能起到促进排便的作用。但如果你肠胃比较敏感，空腹饮用可能会引起不适，那就可以在饭后半小时到1小时后再喝，这样既能避免肠胃不适，又能让杏仁茶中的营养成分得到充分吸收。今天关于杏仁茶的内容就到这里了。杏仁茶真的是一款宝藏饮品，既能润肺止咳，又能润肠通便，还能保护心血管，延缓衰老，对我们的健康有这么多好处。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我前面提到的禁忌人群和饮用注意事项，千万不要因为不了解而给身体带来不必要的伤害。很多人都听说过喝杏仁茶可能会中毒，这是真的吗？如果是真的，那该怎么避免呢？以后的影片我就会为大家揭晓去毒煮法的全步骤，感兴趣的朋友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不要错过精彩内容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